5块120块钱，慢走啊。嗯，来看这个不转呢。哎呀，这大家伙，绳不对呢，我就没电了。汗刷没坏，线不行。就线不行。嗯，换一根吧，这线是吧？嗯，这家贴根这块吓人的。这还是个原装的线。原装线硬，不防冻。拿的是防冻线呢。对。这样也真是老赚了，这声听着都没那么冲了。好了，这是不是啊？限15块钱啊，慢走啊。